能不能发个朋友圈？2019年能不能圆我一个梦？发条朋友圈好吗？求他了。林彦俊的微信就像个小号，像给了一个小号，给了个假号。大家很长时间不见，然后第一面见的时候就觉得他怎么还这么高冷？然后呢，但是过了一会儿他就开始蹦冷笑话，他就开始讲话。因为大家就会发现其实挺久不见，然后大家再见到的时候其实还是挺有感情，就还是挺好玩的在一块儿。很遗憾的告诉大家并没有，主要是因为朋友圈我真的不太会用，因为我连微博都比较难想出来内容了，所以朋友圈更难整理出来。但是他说了这句话以后，我有跟他联系这样。